那个手。好了，我们阿姨打的真帅。你不要亲小妹啊。不是，把那个脚，你看悠悠怎么带的来？对，你吃的这个麻婆豆腐饭好吃吗？还行啊。我们安安吃的是炸酱面。안매운것처럼보이는데뭐야아辣呀。我点的呢是炒马面。
好吃吗？好吃吗？嗯，你俩是整天要吃冰淇淋啊？我是不怎么给他买冰淇淋的。一般他爷爷昨天晚上在他爷爷家里啊，非得要去他爷爷家，我也不知道为啥要去他爷爷家。他爷爷在我们家吃完饭之后，就带他俩去楼上了。然后我上去的时候啊，我就闻着他的嘴里边有冰淇淋味道。然后我说你俩吃冰淇淋了？我爸爸说，哎呀，你咋知道？他本来给他俩说，不给妈妈说的，给妈妈保持秘密。但是妈妈太聪明了，一闻就闻到了。好吃啊！这是什么草莓啊？这是什么冰淇淋啊？你说汉语。你说草莓冰淇淋。啊，草莓冰淇淋，是不是？Thank you.